Hey guys，我现在把我这个乐高，你们能看到吗？我现在准备把我这个乐高装在这种小袋子里面，然后给它寄回国，因为我不是快毕业了嘛，所以我先把这些能寄回去的东西寄回去。之后呢，我去读研究生或者是回国就很方便。那我们一起来把它收集起来吧 ，Let's go。这刚刚我已经放了一点了，因为这个刚刚我移那个鞋柜的时候，它有点掉下来，所以我现在放在这个大袋子里。我们现在开始拆这种小的。我准备就是把它每一个颜色的放在一起。Alright guys， 我现在已经把这些乐高给拆好了，然后呢，我们把它放在一个大的袋子里，到时候我们把这些乐高放在一个大袋子里，然后把它放在箱子里寄回国。拆的我有点心累，我现在去拿一个袋子，这就是它原来的样子。我们现在把它装在袋子里。这个就完成了。这个是那个漂流瓶的，我们给它放这儿。这个是一个公主的，我们给它放进来。OK， 这个我们也装好，这个是我之前就已经打包好的一个，2个啦。然后这个呢，我过2天再打包。因为我觉得这个是我买的最好看的一个，在楼上我不想给它打包，有可能还会带到新的学校。OK， 接下来就是这一箱子的，我觉得这个很难打包。这个是那个迪士尼，这个是那个迪士尼城堡的那个乐高。After the blood right now, don't wanna know one else. That's what I used to know. Reset my life after you go. And the wind blows like you had me so cold. Oh, oh, how did you know? No. Since you left now, I'm starting to grow. From all of this waiting, give me a sign. Tell me I'm on your mind. Promise me that you'll be okay. Hey guys， 我现在这里已经收拾完了，我们现在就上楼去收拾楼上的吧。因为快开学了，所以我这几天都会很忙。开学之后会特别忙。话不多说，我们现在赶紧去收拾。看我现在跟个疯婆子一样，头发都乱七八糟的。